却又惊雷起。长烟落日山河灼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。每次想起你，依稀枕边耳语；每次见到你，铁马金戈监狱。荡气回肠千山外，悠悠在我心里梦里，悠悠在我心里梦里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。这怎么回事？昨天夜市青阳客栈犯了杀人命案。什么？杀人命案？是呀，听说一间客房里面呢死了2个客人，都是被刀砍死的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今儿一大早，我到紫阳街进货，正好啊碰上青阳客栈的老板去州衙报案，他跟我说的。当时啊，他吓得脸上都变了色了。这青阳客栈平时挺安静的，怎么出这种事？谁说不是啊？这2个人是何时进店的？回大人，是昨天傍晚。那你是在何时发现的尸体？今天清晨。死者伤口之处的鲜血已经凝固，据此判断，凶案应该发生在昨夜的子时左右。不错，刺史大人，您看2名死者都是喉头中刀而亡，这种情况可不多见。大人，这2人会不会是相互斗殴致死的？绝不可能。第一，这屋中没有凶器；第二，2个死者是对头而倒，这就说明凶手是面对面将这2人杀死的。老板，哎，大人，昨夜你听到什么动静了吗？昨晚小的为这2位客人送完饭，这2位便将房门插上了，小的也就回到房中休息了。因一天忙碌，非常疲惫，到夜里睡的就像死猪一样，什么动静也没听到。那么店内值夜的是何人啊？是店里的哑巴女童。你们去将她换来。是，走。是。
哎，这蠢货见了刺史大人还不跪下！他妈笨蛋，我让你跪下！好了。昨天夜里是你值夜？半夜的时候听到什么声音了吗？笨蛋！哎，你就不能慢点比划？大人能看得懂吗？不要惊吓于他，退开。是。你是说听到有人倒在地上的声音？那后来呢？你敲门，没有回答。然后你就离开了。好了，你去吧。滚蛋！昨夜凶手果然在这里。大人高明。老板，大人，昨天晚上还有没有别人进店？没有啊，就这2位。小店是有时打烊，虚时便已关闭，除非那个凶手是自己飞进来的。命衙役收尸，传仵作到州衙验看。是。哎，老爷，这不就是青阳客栈吗？这门前怎么围了这么多的人呢？不知道呀。去看看。哎，刚刚对你说的都记住了吗？大人您放心，一有动静，小的立刻向您回报。青阳客栈出了杀人命案，你有连坐之责，要小心为是。是。老爷，好像是出事了。进店。是。走。你这个丧门鬼啊！自从你来到这个店里，这个店里就没安生过。今天砸东西，明天死人，这个店早晚回到你手里。我打死你！你这个蠢货！你这个笨蛋！我打死你！哎呀！你这个丧门鬼！老子打你，你还敢躲？我他妈！我今天我打死你！老板，借宿。还不起来？客官请。一共7位啊？对，要4间上房。没问题，请。请坐。老板呐，我们是走访的郎中，这一路行来口渴难忍，是不是先让我们喝一杯茶呀？好，快沏茶去。你们都坐下吧。都进来坐，进来坐。坐。老板呐，刚刚我们在店门前看到有许多官差，是不是这店中出了什么事啊？没有，什么事儿也没有。快点，茶放下。小姑娘，店里是不是出事了？
刚才我看见公差抬出2具尸体，是不是死人了？是出了点意外，但是没关系，您尽管放心住。狄春呐，哎，把银子拿出来。是。哎，老板，来，坐。啊，哎，你看看，哎呀，这是纹银50两啊。是。这样啊，我问，你答。哎如果答错一句，扣掉10两。答对了，这些银子都是你的。哎呦，好，您尽管问。这店里是不是发生了凶案呢？不是，哪有什么凶案呢？是俩客人猝死，这才惊动了衙门。答错了，扣10两。您先把这银颗子放下，您再问，您随便问，小的一定实话实说。不瞒您说，昨夜店里是死了2个人。怎么死的？嗨呀，谁知道啊？真是邪门了。昨儿傍晚来了2个住宿的客人。老板。哟，2位，要住店吗？是啊，要一间上房。好嘞。来，左拐天字号第1间。好。哎，客官，一会儿吃饭你们是在这儿吃啊，还是给您送到房间里去？我们不出来了，你让人把饭菜送到房间里吧。好嘞，马上有人给您送水去。好。我亲自将晚饭送到他们房间，这2位话都没说就让我出去，紧跟着就插上了房门。那后来呢？客官，后来的事儿我就不知道了。今天早晨我给他们送水，发现房门开着，2个人已经被杀了。哎呀，真是倒霉！我开店10几年，还是第一次遇上这种事情，真晦气。这样，你带我到那间房中去看一看，好吗？哎，好的。那，这银子都是你的啊！哎，谢谢客官。那2个人就倒在门前，头对头，尸体的喉咙上还开了个小口子。你是说他们的咽喉被人割破？正是。打开吧。老板呐，昨天夜里店中有人听到什么声响了吗？刚刚那个哑巴好像听到有人倒地的声音，还敲了敲门。要不我帮你把他喊来问问？好，去吧。老爷，您怎么了？狄春呐，你觉得这2人是何人所杀呀？我哪知道啊？老爷，您知道？我问你，这凶手
怎么进到这房中的？这不知道。你看看，门栓完好无损，这说明凶手绝不是破门而入。窗台上落着灰尘，这说明窗户也从未打开过。那么凶手是如何进入房中，杀死这2个住宿之人呢？这可真邪了。哎，老爷，那您说他是怎么进来的？当然是敲门而入。敲门？老爷，您是说这屋里的住宿之人自己把房门打开，让凶手进来，把自己给杀了？这怎么可能呢？狄春呐，我来问你，换了你是死者，听到敲门之声，能断定外面的人就是凶手吗？这倒也是。哎，不对啊，老爷。什么不对？刚刚店老板说，那个哑巴女童昨晚在此值夜，如果有人敲门，她会听不到吗？快，过来，快来！小姑娘，你不要害怕，我就是随便问问啊。昨天夜里，你听到有外人走进客店的声音吗？那你有没有听到敲门之声呢？但是你却听到有人重重地倒在地上，对吗？于是你便来到门前敲了敲门，然门是插上的，是吧？哦，那你听到关门和插门的声音了吗？好了，你下去吧。啊，去，走吧。客官，您想什么呢？哦，没想什么。您问的可比刺史大人还详细。您是不是？哦，老板呐，今天晚上我就住在这间房中。您不忌讳？哎，常年在外行走之人，哪有什么忌讳？好了，你把我这几个子侄安排好了，你就去忙吧。啊。元芳，天快黑了。跑了一整天，也没遇到一个阵点。这惠文中怕是难以支撑了。是啊，不能再露宿野外了。惠文中身中剧毒，已经奄奄一息，一旦宿凉侵体，恐怕连今夜都过不去了。得找个山里人家宿下。可这茫茫苍山之中，到哪里去找人家呢？元芳，你看，那里好像有户人家。哦，不错，看样子确实是人家，真是天无绝人之路啊！走，去看看。走。好像没有人。有人吗？
还是鬼啊？当然是人，过路之人，因错过宿头，特来贵处借住一宵。哦，是借宿的。正是。你们怎么跑到这峰顶子上来了？因错投了路径，才来到此处。哦，那既然是客人，就请进吧。来来来来来。二位，请吧。老人家啊，不敢白住，穿资奉上。山里人家借宿不需使钱，请吧。多谢老赵。二位，请吧。哦。来来来来来。哎呀，山里人家窄小破烂，二位今天晚上将就着住在这间吧。好。多谢老赵。啊。灶下正在煮食，收拾完后就过来一起用饭吧。叨扰老丈已是于心不安，怎敢再想饭食？哎，您太客气了，山里人家没那么多规矩。如此便多谢老丈。谢谢了。好。元芳，这老头家中怎么有着许多棺材？煞是怪异。也许这是山里人的风俗吧。哎，把围布打开，不要闷坏了它。怎么样？真奇怪，他的脉象很平实。哦，或许是他功力深厚的缘故。你是说，他现在的伤势并无大碍？不，脉象并不能说明一切。也许到了夜里，他所中之毒会突然迸发，毫无征兆地要了他的性命。因此，他能不能挺过今晚，还很难说。这样吧，我去问问那位老汉，附近山中哪有镇店？老人家啊，家中就您一个人啊？是啊，老伴儿没了，就我一人。坐。您老是做什么营生的？怎么把这房子建在这高山绝顶之上？我早年是猎户，因每日跋山涉岭，这才把房子修在了这里。后来上了岁数，山爬不动，茶也使不成，老伴儿又没了，便只能替人做些棺椁，勉强糊口。哦，是这样。客人呐，这大山的道路崎岖险峻，除了附近来运棺木的，一年之中都不会有生人到来。你们怎么会走到这里呀？实不相瞒，我们的一位朋友中了剧毒，想要寻找镇店医治，不想却错投到大山之中。中了剧毒？正是啊。让我看看。
怎么？您会治病？哎，我早年是猎户，这山中的毒蛇猛兽，任哪一样都能要了你的性命。要想命长一点儿，就得什么都会点儿。哦，那就有劳了。哎，元芳，如爷，这位老人家会治病，让他看看吧。太好了。哎呦，好厉害的毒啊！您这位朋友是让毒蛇咬了吧？正是。二位啊，别怪我老头子嘴臭，您这位朋友恐怕是没救了。不过，我家里头倒是有几种解毒清热的草药，也许能够替你们这位朋友缓上一缓。哦，老人家，啊，您手里有什么草药？有车前子、马兜铃、辟寒、毒儿怪。你说什么？啊？这里有毒儿怪？啊，是啊。太好了，元芳，回文中还有救。哦，这毒儿怪正是蟒哈之毒解药之中的一味，如果用它煎熬服下，我想他再停2天是不成问题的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老人家，您能不能把这毒儿怪多给我一些？当然可以，这个值得什么？那就多谢了。哎，进来。哎，姑娘，怎么是你来送茶呀？狄春呢？哦，他在安排晚饭，所以让你来了，对吗？啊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小飞。哦，小凤。你是什么时候到的青阳客栈呢？1年以前。1个月。哦，是不是这儿的店老板对你很不好啊？你父母呢？那在柳州，你还有什么亲人吗？好，你去忙吧，啊。哦，有这等事？大人，您看该怎么办？先不要打草惊蛇，到了深夜再行动。是。元芳，
药熬好了，把他扶起来。灌不进去啊！老张，你帮我一下。我来。还真听话。别废话了，快喂药。有门儿。太好了。最后一点。哎呀，真不容易。来，扶他躺下。慢点，慢点啊！老张，真要多谢您啊！嗨，有什么可谢的？赶上了，要不谁也没辙。老人家这附近哪有镇店吗？听人说，从这儿下山往西，好像有个镇子，叫陀罗地。哦，老人家，啊，陀罗地离这儿有多远？哎呀，我只是听说，可从没去过。听附近村里人讲，好像有10几里山路。太好了，回文中这次有救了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天干物燥，别停下，继续喊，走，把客栈围起来。是。小姑娘，你不要害怕，我就是随便问问啊。昨天夜里，你听到有外人走进客店的声音吗？那你有没有听到敲门之声呢？但是你却听到有人重重地倒在地上，对吗？原来是这样。小子帅，拿出红药出草。大人，就是他，大胆狂徒，见刺史大人竟敢不跪。不知刺史大人银夜闯入老朽房中，有何贵干呢？有何贵干？你这是明知故问吗？在下不懂大人的意思。你姓字名谁？哪里人士？在下淮阴并州人士。到柳州何干？走访郎中，走街串巷，为贫民医治疾病。哼，医治疾病？我看你是另有所图吧？哦，不知大人以为怀某所谓何图啊？我来问你，你为何对青阳客栈凶杀案如此兴致盎然？那是因为草民从年轻之时对断案就颇有兴趣。那么你为什么要住进死者的房间？难道也是对断案有兴趣？不过是兴之所至矣。哼，你这刁滑之徒，分明与本案有涉，事到如今还不如实招来。哦，不知大人说草民涉及此案
有何凭据啊？就凭你的表现，普通人遇杀人命案，躲之有恐不及。有谁会不惜花费重金向店主邀买真情？先生，我劝你一句，还是说实话吧。还有呢？正常之人，又有谁会深入凶案现场东查西找？又有谁会不畏恐惧住进死者的房间？仅凭这几点，本官就断定你与此案有着重大的关联。即使不是杀人凶手，也定是知情之人。而今在本官面前，你竟还在巧言令色、大言不惭，就不怕国法森严吗？大人仅凭这几点凭空臆断，还有店老板的告密之词，就能断怀某涉及谋杀，真乃神人是也啊！依我看，自今日起，这柳州也不必再设公堂了。遇有案件，就请大人凭空猜测一番，也就是了。啊！大胆！来人，在，将他拿下！是。住手！闪开！我看你们哪一个敢造次行事！怎么，见事情败露，便想抗拒抓捕，逃之夭夭？实话告诉你，青阳客栈已被团团围住，你插翅难逃。只是呢，将真情道出，尚可开脱，否则你便是抵抗官府大逆之罪。好了好了，大人，草民这就道出真情。哼，早该如此。退下。是。你说吧。大人，这间屋子就是昨夜凶案发生的现场，这一点可以肯定吧？当然。尸体就是在屋中发现的，这就是了。据今日店老板对草民所说，昨天晚上他为这2位客人送完晚饭之后，这2人便将房门插上了。不错，那又怎么样？大人请看，门栓完好无损，这就证明凶手不是破门而入。这一点本官知道，不用你说。好，大人请随我来。这窗台之上落有灰尘，并且整个窗户没有开启的痕迹，这就证明凶手也不是从窗中进入房间之内的。哼！不要绕圈子，说说这杀人命案吧。大人不要心急，草民之所以强调这2点，那是因为这屋中只有门和窗可以进入，而2者完好。请问这杀人凶手是怎样进到这房中的呢？此事本官正要问你。大人，凶手当然是撬开房门进入屋内的。哦，可店老板说昨夜并无旁人入住店中。正是。大人，此人乃一派胡言，拖延时间，请大人立刻将其拿下。重刑之下，还怕撬不开的嘴？老板，你太心急了吧？哼，那也没有你急于为自己辩白来得及吧？退下。你继续说。大人，据店老板叙述，死者是头对头倒在门前。不错。咽喉处都有一道伤口。是的。大人，你今年断案有一点应该最清楚，咽喉是人身体上最柔软、最薄弱之处，然而也是最不容易被击中的地方，因为
当人遇到正面的攻击时，第一个下意识的反应就是躲闪头部，之后才会传达到身体和下肢。不错，是这样。本朝狄阁老所著的《暗经》之中就做过这样的论述。是啊，大人请想，2个死者都是咽喉被割开一条小小的伤口，便致其死命。这个凶手会是普通人吗？是啊，一般凶案中的死者都是胸前乃至腹部有数个甚至10数个伤口，可本案中的死者的的确确只咽喉一处伤痕，这一点果然非常奇怪。那依你之见，凶手是个什么样的人物呢？可以断定，凶手是江湖上的专职杀手。专职杀手？不错。近日，怀英来到房中，详查之下，屋里并没有打斗过的痕迹，这就说明2个死者是在毫无防备的情况下被凶手杀死。大人请想，以一人之力同时击杀2名大汉，而这2个死者竟毫无反应，这个凶手的速度和力量由此可见一斑。那么，凶手有没有可能是2个或更多呢？绝对不会。哦，为什么？大人，请看。凶手定是站在这里出手杀人的，因此死者的尸身才会对头倒卧在门前。请大人看一看房门左右门框之间的距离，怎么能够容得下2个凶手同时挥刀呢？即使真的有2个凶手，肯定不会是同时挥刀，那么只有可能是一人挥刀，一人刺出，那样死者尸体上的伤口就绝不会都开在咽喉之处，很有可能一个伤在喉部，而另外一个伤在胸前。李春呐，在。借他们的刀使一使，我们为大人演示一下。大人，如果真是2名凶手同时站在门前，我们为你演示一下他们挥刀的动作。来，1、2、3。
Please subscribe this channel. Below the video, please leave comment, click like and share.